咳嗽如果久治没有好，一直治还是没有好，这个瘾没有去掉，成为眩瘾。遇到眩瘾的时候出现的时候，这个肺底下有水，只有一种方子，唯一的处方，没有第二种处方。石枣汤就是我们很有名的治疗眩瘾的方子。我们再稍微给大家回忆一下石枣汤的当初在《伤寒论》怎么来的，就是你得到伤寒，太阳伤寒。我们在太阳的时候有3症：太阳中风、太阳伤寒、太阳温病。如果遇到是太阳中风是桂枝汤症，你误下的时候不会变成石枣汤症。太阳的温病有葛根汤症，你葛根汤症误下也不会成为石枣汤症。只有太阳的伤寒误下变石枣汤症。所以是太阳伤寒，是因为伤到于寒，所以寒水盛。这个时候寒水一盛的时候，你一攻下的时候，比如说我们人体，好，表寒，表呢被寒束到，这个时候，当你的肠胃里面食物很多，功能很好的时候，这个肠胃就是我们的免疫系统，我们的抵抗力。由于我们肠胃里面有抵抗力，所以可以把这个病毒呢顶在皮肤的表面上，那病毒在这边在表面上成为相抗的状态。这个时候是麻黄汤症，所以病人呢无汗、恶寒，身如有时候如鞭痛，好像别人是打的那种痛，好，肌肉很痛。那如果你攻下，你应该是发表，结果你错了，一攻下以后寒就进来，一进来了后停在胃里面，眩瘾。就是石枣汤症。好，这个石枣汤症最主要是长年累月。比如说我们有一个病人呢，咳嗽气喘一直没好，我们医生有一句话，不管是中医、西医都有一句话，叫做本省话叫做医书加底烧，就是医生都怕治疗咳嗽，所以咳嗽如果久治没有好，一直治还是没有好，这个瘾没有去掉，成为眩瘾。所以我们平常人有瘾在身上，最简单的诊断方法，老师你怎么知道他有瘾呢？很简单嘛，一看他是桂枝汤症，你桂枝汤吃下去他就好了才对，结果桂枝汤吃下去没好，他还有瘾在身体里面。那瘾就现在分几种，我们现在就介绍这个。那遇到眩瘾的时候出现的时候，这个肺底下有水，有一种方子，唯一的处方，没有第二种处方。那你如果说老师肺里面有积水，我们给它抽出来。你拿针管进去把它抽出来以后，水还是回来你再抽，那你就没事就3天2头跑医院了，抽了哪一天你到医院去感染到了 AB virus， 对吧？感染到了就走掉了，要不要抽？不用抽。石枣汤攻出来的时候如果清完了它就不会回来了，但是有的时候还会要第2次、第3次，为什么？因为太久了。太久了以后，你把这个肺里面的水排掉以后，它水又慢慢回来，因为习惯了嘛，里面可能有空间，所以你再排，好，那这种汤剂呢，这种菌剂我们都有粉剂，那这个控制的量，你看这3味药呢，把它打碎来水来先煮红枣是用煮的然后呢再放药末进去来吞，药末是生用的，生用的。剂量我们怎么算？石枣汤里面的原花、甘穗跟大戟，甘穗跟大戟是比较重，值比较重，所以呢，这3个加起来是1000，3个加起来是1000，所以你1/3，这是等份。那放在那个药的那个钵里面，我们打到钵里面看的时候呢。原花的量就比较多，因为原花最轻，那甘穗大戟比较重，所以看起来这个原花会比较多一点，因为你都是1/3嘛，加起来是1000，然后打碎打成粉，然后呢，吞这个汤剂呢，一定要有红枣。那红枣呢去煮，你说石枣，因为我就算10个红枣，哪那么固执，对不对？你10个12个无所谓吧，你要选的是红枣的话，就15个也无所谓，没有一定那么固定。那由于是用红枣来煮，所以这个汤剂呢又名朱雀汤。朱雀汤，那这个一剂下去。